位施座。椅施座。可以看出有施座跟无施座的情况 ，before after 的比较，大概可以差8，有些震荡的频率还可以差到接近快10个 dB 值，还有它每一个频率所产生的一个动态共振的状态，也都有获得改善跟一个改变。